你能听到自己打鼾吗？打鼾者对自己的鼾声免疫吗？任何曾经被别人的鼾声吵醒过的人都知道他的声音有多大，尤其是当打鼾者还在幸福的熟睡时。但人们能听到自己打呼噜的声音吗？或者他们是否有某种能力来消除自己的鼻息和喘息声？有趣的是，两者都是真的。一个人是否会被自己的鼾声吵醒，也可能因夜晚而异。噪音对睡眠的影响可能是多因素的，具体取决于噪音音量、噪音类型、个人的唤醒阈值以及其他可能影响睡眠的环境因素。谢尔吉卡说。他补充说，对于某些人来说，耳语或轻音乐等噪音可能会扰乱睡眠。有趣的是，最近的研究描述了一种称为锁相声刺激的方法，这是一种特定的声音传递方案，可以增加慢波睡眠，也称为深度睡眠的时间。他说，另一个因素是打鼾者是否处于快速眼动睡眠 REM， 这是大多数梦发生的睡眠阶段。一些数据表明，快速眼动睡眠期间的唤醒阈值低于非快速眼动睡眠期间的唤醒阈值。他说，对于许多人来说，在快速眼动睡眠期间，打鼾会更严重。这种组合可能会导致一些人在快速眼动睡眠期间更有可能听到自己的打鼾声。谢谢大家，谢谢。我们下期再见啦。